早啊，早啊，米凯，怎么了？这休息了几天，一上来就没精打采的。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今天早上跟鬼上身似的，水把电脑给浇了，我写一半的论文还在里面。啊，那怎么办啊？这马上要评优了，论文来得及吗？评优我是不指望了，但论文写一半了，多可惜啊。不过还好，那个我云盘里有同步，然后办公室的电脑里面那个实验数据我也备份了。主要是要给你们这个土特产，从山里带来。哇，笋干。哎，你这出去玩了吧？跟邢队长呀？就你最八卦。走了，谢谢。谢谢，不客气。哎，早啊，许医生。早，学校。告诉你一个内幕消息吧。我今听人说院里开大会了，这张院长吧特地给邵主任说要考虑给你评优的事情。哎呀，这些道听途说的事情不能做准的，最后还要看邵主任的决定。这个陈涛最近怎么了？怎么看到你就躲呀？是吗？没有的事儿。哎呀，就你八卦。好了，德才。哎，燕莎，来，带土特产。谢谢。论文还没写完啊？论文差不多了，但是实验数据还差一大堆呢，这是个大工程。时间紧，任务急，我要是像你一样是个学霸就好了。我哪有你说的那么厉害啊？你要相信你自己。好的，相信我自己。我觉得许医生在神话时间长，工作也仔细，技术又好，这次评优他的可能性最大。话是这么说，但我觉得邵主任更看好米卡。这次他们私底下还一块去山上玩了呢。他们带回来那土特产都一样的，这还不明显吗？快，快，快，快走，快，快，跟我走！邢队，哎，什么情况？是一场情感纠纷，劫持者叫张大勇，与被劫持者是情侣关系，他们都住在这栋楼的301室。这个是楼道的平面图，这个是房间的户型图，这个是卫星图，他们就在这个位置。现在房间内有6个煤气罐，所有的窗户和门都已经被锁死了。他想要点燃煤气罐，与他的女朋友同归于尽。文静，在这儿，找位置观察一下。好。这楼多少年了？大概30多年了。先找人评估一下，如果发生爆炸的话，这栋楼的损伤程度会是多少？是。不管张大勇有没有打开煤气，这次行动任何人不准使用枪支，任何人不准使用枪支。现在就我们2个了，啊！现在告诉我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啊？没有。我把一切都给了你，我的感情、我的钱我都给了你，你为什么还要背叛我？没有。星期，你跟我说你要去加班，可是我亲眼看到你跟……行队，我已到达指定位置。目前嫌疑人张大勇情绪非常激动，而且从我的角度有观测盲区。
从窗户到达张大勇的位置较远。看来窗户是不行了，只能破门进入。破门的话会有火花，其实也不太行。而且他想点燃的话，点打火机就是一瞬间的事。邢队，防护评估结果出来了。如果说6个煤气罐同时发生爆炸的话，很大可能整栋楼都会坍塌。破门不行的话，先联系附近的开锁公司，把锁解决一下。是。为什么啊？为什么要背叛我？张大勇，没有，冷静一点儿。我知道你很爱你的女朋友，我相信啊，你也是最不愿意伤害她的人。有什么事儿跟我谈，你们的生活将来还是很美好的。千万不要做让自己后悔的事儿啊！滚！你都给我滚！谁敢过来，我就炸了这里！先用破窗器把窗户破了，让煤气散出去，减少爆炸力，同时也可以吸引他注意。余念，联系消防同志，准备1支高压水枪配合。是。张大勇，冷静一点儿。我知道，你是爱你女朋友的，我也相信，你是最不愿意让她受到伤害的人。老公，这个要是让公司知道，我会被开除的。你上去太危险，回头我给你补手续。他在你公司楼下，你上了他的车，我看着你上了他的车，然后我跟着你们去了酒店。你说，你们去酒店干什么？啊？你们去酒店干什么？有你一定对你干错了，根本就没有，不是的。不是了。今天来了这么多警察，我是活不了了。但是你也别想活！我求你！你现在知道求我了？你求我啊！你现在知道求我了？那个时候你在干什么？啊！你那个时候在干什么？你们俩在一块逍遥自在的时候想到我了吗？啊！睁开眼睛！睁开眼睛！睁开你的眼睛！只要手指头一动，门口的那些警察。还有这栋楼里所有的人，哦！你跟那个男人在一起的时候，怎么没有想过啊？我把什么都给了你，我什么都没有了。你放开我！你个贱女人！你手怎么回事？我流血了。啊，没事，皮肉伤。你伤口还挺深，我先送你去医院。不用。走吧。你真没事？没事。回来啦。你是不是还在为邵主任批评你的事儿难受啊？在手术当中分心的确不太像你的作风，你是不是有什么心事最近？没有，我就是有点累。评优是挺重要的，但是我觉得身体更重要。再说了，邵主任很看好你。是吗？我怎么不觉得呀？我又不能讨他欢喜，我只能自己多努力，不然还能有什么办法？你这话怎么说的那么刺耳？什么意思啊？你看，你犯错被调去急诊，一有机会他就调你回来。要不是你，叶小满都没有机会去国外。你能去他家里跟他朋友一起学习，你们还能一起出去玩。你真的不觉得他对你跟对别人不一样吗？燕山，你是我的朋友，你对我不了解吗？可是一个男人无条件对一个女人这样，你怎么会不知道呢？
好点了吧？辛克莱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哦，你手拿出来我看看，怎么回事啊？什么出任务时候受的小伤？缝了几针7针。不7针叫小伤吗？ 7针没什么事儿，很快就好了。怎么就很快就好了呀？真没事儿，你看我这腿，去年都掉了，缝吧缝吧还能用。你们俩聊，我先回队里。除了这受伤了，还有哪受伤了吗？没了，就手。为什么不好好告诉我一声啊？你下次受伤能不能别让我担心7针挺疼的。 我这手受伤了，你就得多喝点骨头汤补一补。我这是皮肉伤，没伤着骨头。也是哈，那你该吃点什么呢？哎，服务员，加2份凤爪。你说你一正儿八经的西医，怎么还相信这种以形补形的土方法呀？我这叫内外兼修，学贯中西。内外兼修，我辛轲磊的女人就是不一样啊，跟我一样优秀。那当然。哎，对了，柯小姐回家以后跟你说什么了吗？也没说什么，但就是怪怪的。我觉着呀，他们俩都怪怪的。所以说这种切剑的事儿以后真不能做，万一不是多尴尬呀。 想什么呢？论文，我不太擅长写这种学术的论文，但马上就要交论文了。我辛轲磊的女人可从不服输啊！我相信你，你也得相信自己。那刚不还说什么内外兼修，中西合，学贯中西。学贯中西。来，我给你加持一下，分享一下我的优秀。然后我的论文就过了。那必须的。你能吃吗？我喂你。那鸡爪子呢？回来了，秦队。哎，吃了吗？吃了。你怎么就觉得舒文波对你一定有感觉？一个人是不是喜欢你呢？看眼睛就能看得出来。但他看你的时候，肯定跟对别人是不一样。我是真的不想再这样猜来猜去的，太难受了。以前他当我是开玩笑，当我是玩他，那我现在就跟他说清楚，我阮青夏是认真的，看他到底想怎样。你看。 你犯错被调去急诊，一有机会他就调你回来。要不是你，叶小满都没有机会去国外。你能去他家里跟他朋友一起学习，你们还能一起出去玩。你真的不觉得他对你跟对别人不一样吗？可是一个男人无条件对一个女人这样，你怎么会不知道呢？喂，听见我说什么了吗？ 我听见了，听见了，我觉得挺好的。所以你也支持我去跟他说清楚是吧？一定要说清楚吗？我觉得还是要说清楚的，要不然憋在自己心里瞎琢磨多难受呀。好，那就这样吧。好，那就这样，挂了，拜拜。 我是不是也应该跟少纯说清楚啊？医生，我们县的医生跟我说，我
我这瘤子可能是恶性的，这咋弄啊？梅哥，现在这个 CT 显示是脑内低密度占位影，考虑胶质瘤，但我觉得需要 MRI 进一步确认。最近拔没拔过牙？有，还有点发烧。发烧，也有可能是脑脓肿。你自己别太大负担了啊，咱先做一个核磁看一看是什么结果。哦，行。那你先去1楼消费，我帮你预约明天下午5点钟的核磁共振。然后你明天到了之后呢，就直接去门诊旁边的7号楼，把预约单交进去，等着就可以了。行，哎，谢谢医生啊。好，别多想，没事的啊。哎，好。最后一个了吧？最后一个了。你这还挺耐心的，把这什么交费啊、预约啊，全都告诉病人。这不举手之劳吗？省得病人来来回回折腾了。行，我现在马上过去啊。收尾。邵主任好。邵主任，我有话想跟您说。说。最近听到了一些流言蜚语。我主要是知道您跟柯瑶姐之前的一些事情，我不在意，我主要是怕影响到你和柯瑶姐。我知道你想说什么啊，我也想跟你说一下啊。这一个人吧，在成长的路上，一定是有一些人不愿意看到你因为自己的努力而取得一些成绩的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不如你努力，所以他们见不得你好，就会臆想一些你的不好，来平衡他们自己心里面的一些灰色的东西。所以对于这一切啊，最好的方法是什么呀？别太介怀。好。明白了。明白了呢，就把你的时间跟精力全都放在该放的事上，比如说，论文。没有，主要是想帮帮你跟柯瑶。不必。你看，你跟我的年纪不一样，你跟柯瑶的年纪不一样，但我跟她是年纪相仿，所以我跟她的事儿，有我们自己的方式去解决，不需要别人来帮忙。好吧。是。我们检查过你的眼睛，一切机能正常。你的视野范围变窄，应该和你的眼睛本身没有什么关系。和眼睛没有关系，那和什么有关系？我怀疑是和大脑神经，建议你去挂个神经科，做个头部 CT 吧。应该没什么大问题吧？这个问题我回答不了你，因为人的大脑神经很复杂，问题有大有小，你还是赶紧确诊一下吧。喂，妮卡，张老师找你。哦，好。你今天训练怎么样啊？就和平时一样。怎么了？没怎么样。哎呦，快10点了，我不能跟你说了，我得赶紧弄论文了。我可能接下来几天没时间跟你视频了，时间特别赶。
去吧。你那个训练别太猛啊，自己注意点。知道了，放心吧。哦，对了，我怎么觉得我今天在医院看到个人那么像你呢？你是不是太想我？看谁都像我呀。臭美，我写论文了啊，你早点休息。晚安。晚安。张扬，我看了一下病人的颅底，我们一会儿。邵主任，您昨天做了2台手术，今天又有1台，所以我特意带了咖啡跟早点，咖啡没有放糖。谢谢，我吃过了。哦，那我不打扰了。其实你的天赋很高，但作为医生呢，想得到别人的认可，要不断精进自己的业务水平。首先是人数，其次是人心，而在我看来，后者比前者更重要。邵主任，我是不是做错什么？你太容易被一些无谓的事情影响，也因此影响其他身边的人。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邵主任，你找我啊？谢谢邵主任提醒。跟你商量手术的事儿。好。烟雾病病人表现为颅底大血管闭锁，引起脑梗塞。第一步，需要分离颞浅动脉，然后再把颞浅动脉和大脑中动脉的 M4段进行血管搭桥，同时进行颞肌贴附在大脑表面。张扬，跟许愿山画下位置。知道。许愿山，在显微镜下面呢，你可以很仔细的观察，但你看清楚的同时要记得非常清楚，因为早晚有一天你会自己去操作的。过来吧，从这。你现在看到的呢，是血管搭桥缝合的第一针，这第一针非常关键，也很容易撕脱。别动！我只是想看得更清楚。米卡，换你过来看。好。千万别碰显微镜。是。没事吧？再看看论文吧。哟，你这么认真啊？啊，张老师，要不然您给点意见？可以啊。来，您说。可以，米卡。你这个论述角度很有启发性，有进步。真的啊？真的。我一直对自己的学术水平都不是特别有信心。不过你这个实验数据特别重要，否则你的论点难以支撑，很容易被质疑。我这些数据都是我实验的时候记录下来的，还参考了很多国外的文案，我整理了好几个月。那就没问题了，我很看好你。谢谢张老师。云山，这个时候最好的安慰就是让他一个人静一静。许愿山，你要相信自己，你付出了这么多努力，绝对不可能输给米卡。张老师，有个患者家属突然倒地抽搐，口吐白沫。我去看一下。我也去。
论述角度很有启发性。真的吗？不过你这个实验数据特别重要，否则你的论点难以支撑，很容易被质疑。我这些数据都是我实验的时候记录下来的，还参考了很多国外的文案，我整理了好几个月。那就没问题了。哎，米卡不在啊？不在啊。哦，那个邵主任找他，一会儿他回来了，让他去趟办公室。哦，好。你没事吧，徐医生？我没事啊。你看起来脸色不太好。哦，可能昨天睡得晚。你记着给他说啊。行。怎么了？不是我实验数据怎么没了呀？存错位置了吧？你好好找找。不可能，我今天早上还打开过呢。你不是不小心自己删除了吧？没有，我回收站里也没有。你备份了没有？我只备份了论文。燕山，刚跟米卡出去，你回办公室了吗？我没有啊，我刚才过去交报告了。怎么了？有东西丢了吗？实验数据没了。怎么这样啊？你都不备份的吗？林发，那个8号床颅内增高，刚做完手术，你晚上密切关注一下。好。我先走了。别急嘛，好好找找。啊。要是赶不及交就可惜了。米卡这次论文选题不错。这个呢，就是你的头部磁共振检查结果，我们发现了一个占位性的病变。根据你的症状和你激素的检查结果，我们认为是垂体腺瘤。什么意思？这个瘤早期呢，除了内分泌的表现没什么症状，但是它长到一定大小之后，会有一些压迫性的症状出现，比如说你身上表现的视神经受压。但是你也不用太担心，这种瘤呢，大多是良性的，恶性的可能性很小。但你的问题是，这个瘤太大，必须尽快治疗。我们考虑尽快开颅手术切了。这个手术的风险性怎么样？神经外科开颅手术没有小手术，风险肯定是有的。但是呢，这种手术的术式还是说比较成熟的，通过以往的病例，成功率还是很高的。那会不会有什么后遗症之类的？后遗症得看不同的个体。我明白你的顾虑，因为你职业的特殊性，你担心术后有一段康复的时间会影响你的工作。我建议你呢，可以先转去文职。那这个恢复期大概有多久？一般情况下，我们建议术后半年不要做剧烈运动。半年？一定要做吗？现在做是最好的。如果这个瘤继续长，会压迫你的其他神经，后果是不堪设想的。有没有什么其他办法？这种病例也有一部分用药物控制，但你的情况药物控制不了。考虑到你这个瘤的位置，微创手术也很难完全清除。
而且术后并发症的可能性会更高。行，谢谢你，我考虑一下。好，你考虑清楚，但是你要尽快给我答复。